假装没事这门学问人人都懂，唯一的差别只是有人装得像影帝，有人装得像事故现场。一、微笑当万能滤镜，心情跌停板。没关系，先摆出人生胜利组的表情，毕竟只要嘴角上扬3公分，世界就会以为你过得很好。二、聚会当止痛药，明明累到只想窝床，却还是硬去参加聚会。回家后看账单，才发现花钱买孤独比花钱买快乐更划算。三、沉默当护身符，明明想爆炸，却只回一句没事，最后自己气到内伤，别人还以为你 EQ 很高。四、伪装冷静当技能，越慌越要装冷静，越痛越要装坚强，久而久之，连自己都快相信了。所以说，假装没事的最高境界，不是装给别人看，而是装到自己都忘了，原来真的有事。